似火，又见秋莲难，又你们怎么可以欺负秋莲？这些水是要用来养金鱼的，怎么可以洗手？快丢，往上丢，丢高点，快点啊！丢得好，这样牙齿才会长出来。一路不笑呵呵，哎呦，一路摸长山歌，哎呦，穿杨柳呀，啊，过小河呀，啊，一座那一摇来天帮我哟，唱呀唱，这些日子快活。在旁边看看没的。你这贱货，你胆子越来越大，居然敢偷偷的溜出去。妈，我不是说过吗？要是再不留意的话，哪一天跟他跑了都不知道。做梦！以后你要是再敢出去找他，我就打断你的狗腿。